欢迎来到张小琴厨房。今天我要做的是海参和这个烩海参跟这个菜胆哈。那现在这个是我放了一点点油，然后放葱姜蒜，那把海参倒进去。可是我今天因为我今天没有蚝油，所以那我就用酱油，我放一点生抽哈。然后再放一点这个海参酱，然后把刚才泡香菇的这个水倒进来，然后再加一点水，这可能要去把它焖一段时间。等一下做好了以后再给大家看一看。这是张小琴厨房，我刚刚把那个海参啊那些已经用这个调好的那个佐料哈，已经煮了差不多有40几分钟50分钟了哈。那这个我就把，然后我刚才把那个葱姜蒜啊那些我把它滤过了，因为不然的话这个汤里头汁里头就有很多那些渣子，比较难看。那我现在呢把这个里边勾了芡，也加过酒哈，然后再把它，刚才已经把这个海参排好了，排得很整齐，现在呢加一些在这个上面。加在这个海参和香菇上面，再放一点这个，葱，点缀一下，好不好看？这是我做的这个海参哈。